我们看到，原来居然在2013年的时候，竟然只有4个月的这个兵役，那到底这样是可以学到什么？可以做多少的训练呢？我们来回顾一下哈，因为其实主要是当时是马前总统，他把兵役缩短成4个月。他在2012年的时候还做了一个很夸张的创举，就是汉光演习没有实弹，它是罐头音效。我们一起来看。汉光演习，吉普车呼啸奔驰，夹带枪声四起，白烟弥漫。不过阿兵哥排排站，动都不动，没有人扣下扳机。原来用的都是这个。罐头音效代替枪声，各色烟火取代火力验证，像是白烟就是遮蔽，黄烟则是有毒气，红烟则是敌军降落后集结点，绿烟代表炮击。而且为了怕吵到邻近校区，维护安宁，夜间演习还改成哨音代替枪声。国防部为了节能减碳，97年后操演就不再真枪实弹，改用音效，但真实不足，花俏有余。有立委形容像在玩扮家家酒。争议不止这桩三军统帅，也被质疑视察虚晃一招。但这样扮家家酒式的演习，加上走马看花搬上台面，恐怕国军士气又要受挫。观众朋友，你头我听的乒乒乓乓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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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都是罐头音效。汉光演习不就是要打实弹才能够验证说，我们的这个军力到哪边啊？你有没有可以发射，然后击中你的这个就是靶或是怎么样？那将军，你说那一场你是没有参与，对，他下一场就要去看我的。那当时说因为我们为了要减碳，如果你那个实弹的话，那可能就会影响到什么地球的空气啊，什么什么的，这个理由是蛮瞎的。国军演习分3种，最高等的叫做实兵实弹，我全员实兵实弹，打真的玩真的。第2种呢是实兵不实弹，第3种最差叫做指挥所演习，就是我连长到全连到，我连长到营长到全营到都没有实兵，那是最逊的演习。那么马总统那一场叫做实兵不实弹。那为什么实兵不实弹呢？有几种原因。当时因为汉光演习在做的时候有几个考量。第一个，你是不是在靶场来实施演习？如果你是在操场，那是不能实弹的。因为操场如果实弹，它会飞出去啊。对，它啪啪啪这样打完之后，那个子弹飞出几百公尺去。那如果说是在靶场来实施实兵实弹，场地有受很大的限制，北边的湖口教练场，中部的将军山，南部的恒春的保利山训练场，只有这3个地方可以做实兵实弹。但是呢，进去有很多的这个管制，就例如说，你总统或者是相关的官员进去都要做2件事：戴钢盔、穿防弹衣。对啊，因为子弹不长眼啊，合理啊。对，不会因为你是总统，你是行政院长，这个子弹就会转弯，不会。所以所有人都要穿钢盔、戴钢盔、穿防弹衣。可是呢，它的时间管制的非常紧凑。如果你配合不上射击的时间，这个时间就错过了。因为射击时间不会等总统的哦。我们的时间就是，例如说早上的10点钟准时开始射击，射击时间是2个小时，2个小时后就停止射击。为什么？它关系到附近机场的航班。你的跳弹如果乱飞，那个飞机会受影响，你影响到后面海域的渔船作业。所以它是非常精准的。所以那一次马总统为什么到了实兵不实弹的单位？因为他后面的行程配合不上实兵实弹，那就用那一场实兵不实弹。那实兵不实弹没有关系，你就讲清楚这一场是实兵没有实弹。那你放了那个哒哒哒哒哒那个音响，那时候就被媒体拿出来说，怎么会放音响就不能打实弹？所以当时所有国防部还有总统府的发言人正在打屁股。你要出来讲清楚，这就是实兵不实弹，所以放音响是正确的，而且不应该是出现在实弹，这里不能打实弹。可是没说清楚，没讲明白，让这个笑话一直延续。所以当时现在在演训的那个单位的主官现升少将了，你知道吗？他一直被人家取笑，所以他说，如果有机会叫我帮他澄清一下，他也想打实弹，那一场是实兵不实弹。所以说国防部面对事情不要逃避，不要退缩，是就是是，非就是非，讲清楚说明白，大家会体谅你。来，董老师先来补充。实兵不实弹不是问题。本来就有这样分类，就像您说的嘛，可是问题是怎么会放音响？这才是问题，这不是儿戏吗？哗众取宠。对。然后呢，就是说你会变成世界军事史上的一个大笑话。真的。你可以因为实兵不实弹它的演练的科目就是说它要验证的那个项目是不一样的。譬如说你的这个军队的这个集结能力，这种移动的速度，可以的，没有问题。那
可是问题是怎么会说这个旁边在放那个音响放炮弹？其实后来检讨有检讨一个改进的措施，就你不要放音响。我们有一种叫空爆弹，空爆弹前面装个制退机，它只是实弹打不出去，可是是一样正常的击发，对，所以后来有改进。不过刚刚董老师讲的对，你不应该放音响。好，这是重点。然后，但是我觉得最严重的还是那个兵役4个月的问题了哈。那因为这个兵役4个月的问题到今天为止哈。它其实已经引起这个国际社会的这种高度的这个关注，就是说你给国际社会一个什么印象？因为你的兵役期只有4个月，显然的你的军队并没有具备那个专业，能够保护你自己，能够有效的反抗敌人。然后呢，也证明说你根本没有心来防卫自己的国土。在这种情况之下。那么我们国际社会的朋友，你自己都不愿意牺牲了，都不愿意认真的去备战，然后为什么国际朋友呢要来帮你牺牲？所以是这个严重的后果或严重的这个结果呢，才会说我们一定现在还要赶快把兵役调回来。那当然调的这个过程呢，我觉得那是可以讨论的哈，或怎么样4切那是可以讨论的。不过我觉得现在的重点是奇谈怪论很多，有人认为说这个。有人说了哈，这个延长兵役的是劳民伤财，是兵凶战危，这跟中共讲的一样，好是自己要把自己推向这个兵凶战危。其实这些都错的，因为服兵役根据我们宪法第20条是义务，服兵役是有义务的，而且我们大法官的解释也讲得非常清楚，就是说根据我们的国家安全的状况，这个兵役该怎么安排，该怎么设计是可以决定的。所以，我觉得现在很奇怪，怎么对我们的延长兵役还有这么多的奇谈怪论存在？服役的时候，台湾的防空飞弹主要靠的是英式飞弹，每一年我们要做英式飞弹的试射。96年我有兴趣参加，为什么这一点试射很重要？因为跟经历96年导弹危机嘛，我们部队啊基本上被管制休假4个月，看自己的防空飞弹。那个训练基本上是很扎实的。从发射之前，你要做好所有的检测、雷达，还有呢，把那个靶机啊也要给定位。我们原地站了快2个小时，看那个飞弹呢划过天际，然后呢过了将近15分钟之后，传来精准命中靶机，全场欢声雷动，士气提升很重要。击中靶机好像击中共机一样。第一个。你怎么会放呢？音效呢？我们要的是那个震撼的效果嘛。好像呢，我们也尽到了保家卫国。第二个是训练嘛，一个神弹试射，基本上我们要花3到4个月做准备，所有的训练。当然呢，那个试射上去飞弹要是没有打中的话，飞指部一定被检讨。我还记得我们那时候副指挥官是谁？李祥仲，大有名嘛。他后来当到国安局局长嘛，副指挥官，把所有的官兵，还有呢，我们说天下第一连，因为是在淡水做试射，因为军文社都有做报道，这不是国家机密。第三个，我们是做后勤补给的，我们是3级保修厂。从演习到整个试射过程，人家在做训练准备，我们呢要做后勤补给跟维修嘛，所以这叫做呢精神战力跟实战的总动员。所以呢，刚才于将军所说的，跟董教授所说的，我听起来非常感慨。真正的试射是这样子，未来役期虽然恢复了，我相信各类的实弹的演练呢，基本上只会越来越频繁，那个画面非常震撼。透过军文社或是举光原地分享给全国所有民众呢，大家一定与有荣焉啊。